强，那今天要跟大家分享一个新引进台湾的品牌，然后可能你们已经有些人知道这个品牌要进台湾，因为我之前在我的 FB 还有 Instagram 都有 po 过，就是他们有请我试用。那这个呢，就是韩国的 Mimi Box， 这个是寄给我试用的，并不是有酬的合作影片，单纯就是他们因为要进来台湾，所以他们就是让很多人就是先试用了他们的产品，然后希望大家对他们有好的评价，然后分享给网友这样子。首先呢，我收到了这些东西有点乱，就是这些东西。那今天的影片会有试色，还有等一下我这个妆容的分享。我今天这个妆容呢，就是也是用他们的产品画的。那我会把 Mimi Box 的Facebook 还有他们的就是一些关于他们的资料呢，写在底下资讯栏，所以你可以从底下资讯栏连去他们的 Facebook 看他们就是最新的更新。那 Mimi Box 这次进来台湾呢，我就觉得真的还蛮好的，因为你前要买 Mimi Box 可能要请韩国代购，或者是在市面上买，说不定也会买到假货，就是你也不确定它的那个货源是什么。但是这一次他们就是整个品牌引进台湾，所以以后如果你想买的话，也不用找代购，也不用怕买到假货。所以我觉得他们引进台湾真的是非常非常非常棒的一件事。那我也希望更多品牌能引进台湾，所以引进台湾的品牌呢，我觉得就要多多支持。所以如果你想要看产品的优缺点还有试色的话呢，就请继续看下去哦。那 Mimi Box 呢，很有名的就是他们跟 Pony 合作的产品。那他们跟 Pony 合作的产品，他们这次有寄给我两样。那大家应该都知道 Pony 是谁吧？ Pony 他就是一个韩国的彩妆师，然后他也是 YouTuber， 也是部落客，反正他就是他很会化妆，然后长得也蛮漂亮的。有没有整形我就不知道，应该是有啦。寄给我两样 Pony 出的东西。那一个是眼影盘，它叫做 Pony Shine Easy Glam 2， 就是他们的出的第二盘。然后还有他们的一个唇膏，这个叫做 Blossom Lip Color 4号的 Blooming Love。 那我先来讲眼影盘好了，这个眼影盘就是我现在就是眼妆的这个颜色。那它的包装非常的好，就是 Mimi Box 的彩妆我有吓到，就是它包装是那种很像专柜的包装，就是你看它这样子抽出来，然后里面就还有一个这个像专柜的才会附的东西，里面就是它的这个眼影盘，那上面就写说 Pony 和 Mimi Box。 面打开来是像这样，它有附一个很大的镜子，就非常非常方便使用的镜子。然后它镜子上面原本有一层膜，我把它撕掉了。然后这个呢就是它的眼影的名字，然后这就是它全部的颜色。那你可以看到它眼影其实还蛮大颗的，所以其实可以用这盘就可以用非常的久。那我先试色给大家看好了，我就从上面这样子试下来。第一个呢，这个叫做 Shine Dew， 它就是一层那种给你一层透明感的光，就是很适合拿来画在卧蚕或是画在眼头打亮。接下来第二个颜色叫做 Shine Beige， 它跟 Shine Dew 比起来就是不单纯是一层光泽了，它就是有一点偏向珠光金属光的一个香槟肤色。第三个颜色叫做 Glam Bronze， 暖色调的金属咖啡色。第四个叫做 Glam Mocha， 一个也是偏暖色调的深的金属光咖啡色。这个颜色叫做 Shine Peach，它跟 Shine Beige 很像，但是它就是多带了一点那种蜜桃粉橘色。接下来这个叫做 Shine Rose， 它也是带了一点点橘色的那种粉红色，然后也是金属光的。接下来这颜色叫做 Glam Violet， 感觉带了一点点咖啡色的紫色。最后一个颜色叫做 Glam Charcoal， 是一个雾面的深咖啡色。那这些就是它全部的颜色。这盘眼影的粉质，我觉得它的粉质还蛮好的，就有几个颜色，尤其是 Shine 系列的、光泽系列的，它的粉质都是那种很绵密、很松软的，也很好上色。因为像韩国的眼影啊，像这盘眼影也是，它你可以看到它很多颜色都是比较清淡、透明感的那一种，所以清淡透明感的眼影呢，如果它的粉又压得太实的话，其实你的眼影刷很难粘得起来。但是这一个就是刚好它那种透明感的眼影粉都做得比较松，比较好粘。然后它这种 Glam Charcoal 啊，还有 Glam Violet 这种本来就是比较浓的颜色，它就是做的粉就比较实，所以不会让你很容易掉粉在眼睛下面。不同颜色它粉质的质地也帮你做成不同的感觉，就是让你在使用上更好使用。你可以看到它很多都是这种透明感的眼影，所以画起来就是真的有一种那种亮亮透明感，就真的很韩国风。所以我觉得如果你是一个很习惯欧美
眼影的人可能跟我一样很习惯欧美眼影的人的话，第一次用这个眼影盘可能会有点不习惯，就是你会觉得怎么好像颜色一直抓都不饱和，但是这其实就是它的特色，韩国风那种透明感比较清新一点的。那如果你本来就是走一个淡妆路线的话，这盘眼影就真的非常非常适合你，因为它的颜色有很实用的那种天天都可以用的大地色系，也有跟你一些这种其他的颜色做变化，然后雾面咖啡色也很实用，就是你可以拿来画在当眼线画，或者是画在眼窝都可以。所以这盘眼影呢其实还蛮喜欢的，它的粉也没有说真的太韩系，韩系到非常非常的看不到，所以这盘眼影我觉得是一个你想要尝试韩系彩妆可以开始尝试看看入手的一盘眼影。第二个 Pony 的东西是这个唇膏，那我刚刚有讲它的色号是4号 Blooming Love。 那 Pony 的唇膏还有出其他系列的，就是它不只有这个白色系列，它还有黑色，还有有一个包装是桃红加紫色的包装，反正它就是出过不止一个系列。那这个系列是 Blossom Deep Color 应该是吧，这个系列我刚刚也说过，他们的包装也做得非常美，就是它的整个盒子我觉得就是都很漂亮就对了。它里面呢是长这个样子，它是质感就是也是看起来很好，我觉得 Mini Box 的包装很厉害，尤其是 Pony 系列的包装真的很厉害。它这边呢就是有写 Pony， 然后后面还有一个写 Mini Box， 那它的色号是在底下的，就是这边可以看得到它的色号。它打开来呢是这个样子，里面是金色的管。那支唇膏也是偏向水润的那一种，它这个颜色啊太少女，真的就是小清新。我不知道我适不适合，它就真的就是那种少女的粉红色。它这个闻起来呢没有什么特别浓奇怪的味道，有一种淡淡的很像花香，但是非常非常的淡，就是你不仔细闻根本闻不出来的那种。所以我觉得如果你对 这款唇膏有兴趣的话呢，也可以考虑看看。接着这里面其他东西就是 Mimi Box 的没有和 Pony 合作的东西，那他寄给我了两支那个眼影棒，其实包装上都有写，不知道看不看得出来，他都写说 I'm Stick Shadow， 就是他都会写说它是什么，这个就是眼影棒。这三个他写 I'm Lip Crayon， 就是它是纯蜡笔。眼影棒呢这两支，一支色号是 ES404 Milky Way， 一支是 ES405 叫做 Spino， 应该是 Spino， 然后这都是就是韩国做的。那是这个比较浅的这一支，它非常的滑顺，非常的好画，完全不会畸陷，也不会让你在下午的时候就消失。然后这个颜色叫做 Spino， 这两个颜色就是非常好搭配的那种大地色。 Spino 里面有一点点亮粉，然后这个就单纯就是金属光，其实我觉得它的亮粉不会到很明显，所以那天画你也不会觉得你的眼妆太亮啊什么的。那在它还没干掉之前呢，你在做晕染都是很好晕染的，不用怕说会有那种色块在你的眼睛上，就是你在它还没干掉前就是用手推或是用刷具推其实都很好推的，只是它干掉之后呢就是会变得非常的持久。那接下来是三个唇蜡笔，一个是 CY201 叫做 Giselle， 另一个是 CY252 叫做 Laura， 再来是 CY204 叫做 Julia。 那我今天嘴巴上面是擦 Laura 和 Julia 两个颜色混的，等一下的妆容你就会看到。然后先来试这个Giselle 这个颜色，它就是一个非常适合夏天的那一种浅粉红，明明的橘色，我说浅粉红，它就是一个很适合夏天的那种浅橘色，它比较偏向亮的那一种，推开来也就是一个很适合天天擦的那种橘色。只是这种呢如果你怕太亮，你就可以就是这样子就是推开，把它推开来擦，就会变成一个很自然的淡淡的橘色。那当然就是现在台湾夏天到了，你这种颜色也很适合夏天的时候擦。接着这个颜色是三支里面我最喜欢的，这个叫做 Laura， 它就是这样看好像蛮粉红，但是它擦在嘴唇上其实我觉得还蛮偏向裸粉色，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反正擦在嘴唇上就还蛮裸粉色的，只是它就是一个比较有一点那种玫瑰带一点肤色的粉红色，就是非常非常适合天天擦。就如果你觉得这种橘色太亮的话，你就可以擦这一种颜色。接着这个颜色叫做 Julia， 它就是一个亮桃红，我有点在嘴巴中间，它就真的很亮。如果觉得你是不敢擦这种颜色的女生，其实这个
Laura 真的非常非常适合天天擦一个裸粉色。那你这样子可以看到刚刚试色的感觉，它是非常滑顺，而且它干掉之后呢会变成一点微光泽，它不是完全的雾面。那很多纯蜡笔都会做的有一点太蜡，就是太像，真的太像蜡笔，就有一种不会服贴在你嘴唇上的感觉。但是这一系列完全不会，它擦起来就会很滑顺，然后也不会太干，就是它没有那种很多纯蜡笔常常会有的那种蜡太多的感觉，然后它也没有什么特别味道，它也没有那种纯蜡笔会有的那种味道，擦起来也不会有一些纯蜡笔那样干干的感觉。然后它的笔头大小，就是那种纯蜡笔的大小都是这样小小的，所以呢你画在画嘴巴的时候呢，就是也很好画，不用怕说什么不好描你的唇线，就它大小是非常适合就是画在嘴唇上的大小。所以呢我还蛮推荐这支 Laura 这个颜色，就是这个颜色。其他两个颜色真的是我自己会不太敢真的就是擦这种荧光的出门啦，但如果你常常擦这种荧光的出门的话，我也觉得这系列的这个质地也蛮好的。那以上都试色完了，以下就是我画这个妆容的分享。首先眼影呢，我要用这个，它叫做 Shine Rose， 我要用手指头沾，然后上整个眼皮。接着拿出一支这种松松的眼影刷，我要沾这个 Glam Brown， 放在这个眼尾的地方。接着拿一支比较硬的，就是比较硬的这种角刷，我要沾 Shine Peach 这个颜色，放在眼睛的前面。接着拿一支就是这种随便的小刷都可以，就是可以画眼头的。那这支是 Lumina 的 A7， 我要沾这个 Shine Dew 这个颜色，放在眼头的地方当作打亮。然后呢，拿一支也是小刷子，那我又要用这个 Sigma 的铅笔刷，它是130，然后我要沾 Glam Mocha 这个颜色，画在下眼影的地方，从眼尾下手。这样子眼影就完成，接着就是我要把眼线睫毛膏补好，所以呢，2秒钟之后回来，睫毛眼线加完了就是这个样子。那唇膏我今天想要用两个颜色，我要用 CY252 还有 CY204， 一个叫做 Laura， 一个叫做 Juliet。 我要用 Laura 擦整个嘴唇。然后用 Juliet 画在唇中央，但是你看 Laura 它就是一个适合天天擦那种自然的蜜桃粉红色，就很漂亮，很适合天天擦。但是你要多做一点变化的话，就可以在中间加一些其他颜色，因为这个颜色算是，觉得它算是偏裸色。这样子就完成我今天的妆容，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这个 Mimi Box 的影片。那如果喜欢的话呢，不要忘记帮我按赞。然后每个礼拜二、礼拜五晚上8点半这个频道发布影片，所以不要忘记要订阅频道。下次见喽，拜拜。Hello， 大家好，我是楚乔。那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我的五月爱用品。上个月和上个月我好像都没有录，是因为我就觉得我用的东西都差不多，所以就没有特别录新的爱用品。那五月呢，我也用一些新的东西，所以就要来跟大家分享有什么。